岁以下的孩子要不要带去电影看大片。随着电影技术的提高，每次的观影都是一场视觉盛宴，而且看电影也成为了现代人最常见的娱乐方式。但也就因为看电影变成了生活习惯，也随之出现了许多问题。六岁以下的孩子要不要带去电影看大片？例如前段时间，山东济南的秦女士带着母亲和孩子去电影院看 3D 电影，由于孩子的吵闹打扰到了其他影客，在经过劝说后无效，发生了肢体冲突。试问谁看电影时喜欢被打扰呢？那么问题来了，孩子该不该带去影院看大片呢？带着孩子一起看电影的确是件麻烦事，一边看电影一边还要照顾孩子，同时还会担心影响到周围的观众。而且多大的孩子能带去电影院，什么样的电影适合孩子看，都是需要考虑的问题。六岁以下的孩子要不要带去电影看大片？根据孩子的思维、注意力、发育的情况来看，六岁以下的孩子并不建议带进电影院观看电影，即使是儿童动画片，在家里看比在影院更妥当。为什么六岁以下的孩子不建议带去影院看电影？一，长时间观影抑制眼部损害，孩子出生后两个月只有大体容像、精确容像功能的建立，要持续到五岁以后，立体式建立最迟六至七岁才能接近成人。因此五岁以下的孩子仍处于视力发育关键期，眼睛还没有发育到像成人一样可以看快速运行的图像的时候。二，孩子耳朵对外界刺激敏感，关于听力的安全界限，国际标准为在90分贝的噪音环境中不超过24小时，如果是120分贝则为3分钟，3分钟以上就会造成听力损伤。现在很多电影院都是小型放映厅，音效有时高达120分贝，在这样的环境中，孩子的听力肯定会受到影响。三，孩子的注意力和理解力并没有跟上一部电影，少则90分钟，多则120，想要孩子保持这么长时间的注意力是很困难的，更何况孩子可能不理解当时的剧情，在思维衔接不上也就分神了，开始做其他的事情，或者会不停询问家长。六岁以下的孩子要不要带去电影看大片？四，大片并不是和孩子观看大片多为爱情、惊悚、动作、恐怖、冒险等类型，有些电影还有暴力、血腥、恐怖等电影桥段，影院里漆黑的环境和逼真的音效会使恐怖情节更加真实，非常不利于孩子成长。有些孩子即使到了五六岁，对黑漆漆的环境也会害怕，加上屏幕中过大的形象和逼真的音效，也很容易让孩子感到不安和恐惧。五，孩子太小会影响别人观影，有些父母看电影太投入，不管孩子在干什么，孩子有时不爱看或看不懂电影时，就在影院里与其他小孩聊天，甚至嬉闹追逐，严重影响别人观影。电影院内的空气流通不畅，容易让孩子不舒服，甚至引发疾病。六岁以下的孩子要不要带去电影看大片？六岁以上的孩子去电影院需要注意哪些呢？带孩子去公共场合看电影要注意的就有很多，这个是父母综合素质的体现。一，眼科专家一般都建议八岁以下儿童尽量少看 3D 电影，即使要看也不要坐得太靠前。
观看一段时间后应该摘掉 3D 眼镜，让眼睛休息一下。提醒孩子观影时自觉眨眼，缓解眼部疲劳。 2.6 岁以上的孩子可以到影院观影，但家长应事先了解影院的分贝状况。如果孩子在影院里感到不舒服，应马上带孩子离开。 3. 对于观影内容，家长首先要去了解是否是和自己孩子的年龄应该观看的，比如内容能理解、画面精美的影片，应该以动画寓教娱乐为主，而不是什么影片火爆就去看什么。 4. 观影时要仔细观察孩子的反应，如果发现孩子十分抗拒甚至大哭大闹时，要马上带孩子离开并及时安抚他。 5. 家长需要管控住自己的孩子，不要到处打闹、大声喧哗，要告诉他这里是公共场合，以免与其他影客发生矛盾。如果控制不住孩子的家长，就不要带去影院。薛之谦复合前玩裸妹照曝光，深情形象受打击。大陆歌手薛之谦日前与前妻复合，让不少人觉得形象深情，但复合后最近却频被爆料，王伟、李雨桐指出两人有金钱上的纠葛。而根据路媒报道，薛之谦还被曝频频约包，和前妻复合前一晚还和许多美女在 KTV 里左拥右抱，互动亲昵，相互喂食，关系看起来相当复杂。李雨桐一开始爆料时曾被认为是假新闻，但随着他拿出双腿受伤的照片，揭穿三年前薛之谦 PO 的车祸照，其中腿部受伤的照片其实是他自己的伤口，让许多网友开始薛之谦起疑心。再加上薛之谦自始至终不回应，更让人认为这起事件似乎不单纯。周星驰就照曝光，书店当文青也能搞笑，周星驰的电影作品总是让大家印象深刻，一再回味。最近有网友在就发出给张星爷的旧照，可以见到他在书店内看书，展现文青的一面。日前有网友在微博上分享周星驰的旧照，并透露访问过周星驰几次，某次他为女作家张小娴进军台湾站台，显然成效不彰，还表示周星驰本身就不太好访问，最后吐露这两张照片的由来，为了证明他真的很爱阅读。他还特地到诚品书店摆拍看书，所以可以见到周星驰坐在书店的地上阅读，还搞笑的拿起一本书遮住脸的下半部，并且眼睛瞪得很大。薛之谦复合前玩裸妹照曝光，深情形象受打击。大陆歌手薛之谦日前与前妻复合，让不少人觉得形象深情，但复合后最近却频被爆料，王伟、李雨桐指出两人有金钱上的纠葛。而根据路媒报道，薛之谦还被曝频频约包，和前妻复合前一晚还和许多美女在 KTV 里左拥右抱，互动亲昵，相互喂食，关系看起来相当复杂。李雨桐一开始爆料时曾被认为是假新闻，但随着他拿出双腿受伤的照片，揭穿三年前薛之谦 PO 的车祸照，其中腿部受伤的照片其实是他自己的伤口，让许多网友开始薛之谦起疑心。再加上薛之谦自始至终不回应，更让人认为这起事件似乎不单纯。薛之谦复合前玩裸妹照曝光，深情形象受打击。大陆歌手薛之谦日前与前妻复合，让不少人觉得形象深情，但复合后最近却频被爆料，王伟、李雨桐指出两人有金钱上的纠葛。而根据路媒报道，
薛之谦还被曝频频约包，和前妻复合前一晚还和许多美女在 KTV 里左拥右抱，互动亲昵，相互喂食，关系看起来相当复杂。李雨桐一开始爆料时曾被认为是假新闻，但随着他拿出双腿受伤的照片，揭穿三年前薛之谦 PO 的车祸照，其中腿部受伤的照片其实是他自己的伤口，让许多网友开始薛之谦起疑心。再加上薛之谦自始至终不回应，更让人认为这起事件似乎不单纯薛之谦复合前玩裸妹照曝光。深情形象受打击大陆歌手薛之谦日前与前妻复合，让不少人觉得形象深情，但复合后最近却频被爆料。王伟李雨桐指出两人有金钱上的纠葛，而根据路媒报道，薛之谦还被曝频频约包，和前妻复合前一晚还和许多美女在 KTV 里左拥右抱，互动亲昵，相互喂食，关系看起来相当复杂。李雨桐一开始爆料时曾被认为是假新闻，但随着他拿出双腿受伤的照片，揭穿三年前薛之谦 PO 的车祸照，其中腿部受伤的照片其实是他自己的伤口，让许多网友开始薛之谦起疑心。再加上薛之谦自始至终不回应，更让人认为这起事件似乎不单纯